今天给家人们带来一款油砂制动的电动自卸车，铁壳支架，钥匙启动，车辆喇叭，前进后退带高低速档位，机械的负变速，脚刹制动，加粗外黄大减震 ，LED 夜间照明大灯，铁皮泥瓦，油砂总泵，11片加厚板簧，加重后牙包，搭配2200瓦无刷大功率电机，3节加粗液压油顶。货箱长1.4米，宽90公分。有需要的家人们点我头像进主页私信我吧。